然飙升 ，Sphere 绿野仙踪将续演1年，2025年11月4日 ，RAMONWU70233477767 ，WeChat ID VEGAS1688。如果你最近在拉斯维加斯 Sphere 剧院欣赏了《绿野仙踪 The Wizard of Oz》并意犹未尽，那你大概得等上一阵子才能看到新节目了。虽然当地居民可能对此感到无奈，但每年涌入维加斯的4000万名游客，使得《绿野仙踪》有望长期上演，场场爆满。Sphere Entertainment 执行董事长暨执行长詹姆斯 ·L· 多兰 （James L. Dolan） 透露，公司正在规划《绿野仙踪》2.0版本，预计于2026年8月28日登场，也就是首演满1周年之时。他甚至笑称，也许下次我们会让观众骑上女巫的扫帚。自8月28日开演以来，《绿野仙踪》票房亮眼，至10月中旬已售出超过100万张门票，预计本周将突破120万张。多兰表示，除非观众需求下降，否则暂无结束演出的计划。太阳马戏团的欧已在维加斯演出30年，而仍场场满座。我不会惊讶，《绿野仙踪》能演上10年。他说，除了这部热卖剧目 ，Sphere 还在开发新沉浸式体验 From the Edge， 由徒手攀岩知名攀岩者亚历克斯·霍诺德 （Alex Honnold） 参与，但该专案预计至少1年后才会完成。目前，公司仍专注于《绿野仙踪》的长期运营。Sphere 近来努力平衡现场演唱会与高利润付费内容2大营收来源。现有节目包括《绿野仙踪》、来自地球的明信片 Postcard from Mars、VU2 根据 U2 乐团驻场演出改编的演唱会电影，以及即将登场的 From the Edge。No Doubt 乐团也已宣布将加入 Sphere 的演出阵容。据纽约邮报报道 ，Sphere 的演出档期已排到2026年9月。多兰规划未来每日可举办多场活动，白天播映沉浸式体验，晚上举办现场音乐会，借此充分利用场馆。这项总投资高达23亿美元，位于拉斯维加斯大道旁的地标建筑，在启用前并无可比拟的商业模式。如今，《绿野仙踪》的成功使公司第3季度营收成长37%，达1.74亿美元，营业利润1710万美元，相较去年同期亏损2630万美元，表现亮眼。此外 ，Sphere 正筹建海外据点，阿联酋首都阿布达比的新球体项目即将动工，并接获来自全球各地的洽询。多兰指出，《绿野仙踪》的成功替我们打开了全新的市场。公司计划推出3种规模3000、6000、18000座的球体剧院，以拓展长期获利。在技术方面 ，Sphere 与 Google 合作开发 AI 技术，并将应用于内容制作与4D 音效系统。多兰强调，优秀的声音体验对场馆至关重要。Sphere 的音讯技术甚至有望扩展至家庭娱乐产品。